一直在我们是保护上面，保护这里都不在，上面。那不是有空就先冲好，然后再冲。行，可以听歌的，我是你用什么按的哈？现在有这样把脚架是叫过来哈，那他就不会来了。问酒你没来不会闪，那以前一脚还是来啊，是不是都这个？你不是啊，你这个不对啊。就是我不会酸啊，而且我是给小孩子搞下去。意思。他
还是哪一条锅它都会来那个这个题目嘛？给予授权啊，你要开启权限啊。这个有收钱的吗？不是，你没有开启权限，他当然不行那个啊。我就说呀，问你啊，全部都没开、我手机给你买14年了，那开始用旧手机的时候买，然后你还给我阿北有没有？他买这里这个阿北是不会大为什么？这太多了，相起。这是好的，把10个掉以后掉到海里面就完蛋了，10个。对的。那就不会了。先要打开。哦，看我效果好，现在知道了。我都奇怪他好像小孩子按啊，没看到啊。我问你要来，然后再摸，看我叫2点钟看到现在，怎么弄也不会叫。看一下，试一下。好，谢谢啊。不会的。哦，给你买手机，以前买2条，我觉得是跟你是2、3千块而已啊。之前那个妹妹买吧。以前那个妹妹她回去越南的啊。啊？她回去越南的啊。啊？她回去越南的那个。不是我说，之前是妹妹卖给你的。哦，对的。对的，对不对？老板娘也卖好几只啊。对啊。那个微笑你有没有看过？很早的，他们拿草莓是大姨来，对吧？有印象，我就知道说你还没来。忘记了，好像有点印象。对啊。那最近没看到他。我怎么不敢再去钓鱼啊？都是9、8、9的啊，会掉在海里面。哦，之前那个送鱼的那个大哥。那就是很好，一起住在哪一家，去哪里跟着在一起。下次好像可以再钓，我不知道钓。我有跟他有推掉，我不是会动，还是有比较去来的，就是想做个气。那以前当那种多的现象。知道，那个大哥带鱼的。带鱼，他有时候会带鱼给。对呀，他就是钓，就让我带他去钓的啦。现在没有，他现在受伤是。连我家里都很少来，1年来回2次，不会打电话而已。谢谢你啊。不会啦，不会。好，讲起来问你一下啊，你有问题就拿来问啊。对呀。这一只手是不是你买而已啊？你都知道。他的有朋友送我一次啊，谢谢。